一辆法拉利458为何被废弃了？远看着外观美丽而优雅，细心就能看出它的处境并不乐观。果然，娇艳的只是外表，内里已被破坏的不堪入目。它到底经历了什么？咋弄啊？这妥妥的就是一台配件车，也被过度的维修了，连这个三通管都是用胶打上去的。如果机舱温度过高，它融掉了，这台车就没有刹车了，太恐怖了。它的配件包括这些油泵都没有了。我们看看内饰，要啥没啥。这台车带来的工作难度不亚于之前的车子。开干，保护好仅存的外观，看看机油还有多少。果然很干净，还是先看看发动机，希望不要有太大的问题。哇，这么紧，可不可以拿个中飞？我们还是要先把这个发动机下部分的这些管路啊、油管给它先拆掉，放油放水。整个底盘好像拼装车，拆下来的螺丝有长有短，支架螺丝3个，就这个才是原装。这里面果然打胶了，这里得坏了，这灰坏就卡不住了。油水都放完了，开始落发动机。我这手速谁敢一战？终于可以下发动机了。这台车子一个发动机支架起码有7、8种模式。接下来我们就给它发动机的部分做一个修整，继续干。水到头，好，墙角焊上去，送我都不敢开。开始拆检吧，先拆缸盖，看看凸轮轴和顶筒。凸轮轴都磨圆了，跟顶筒穿掉了。像这种故障，一般在私家车上面是绝对不会出现这个问题的。为什么超跑价格这么昂贵还会出现这种问题呢？因为在国内超跑租赁行业是比较发达的，这种车子一直在被别人消耗，然而维修保养的这些费用没有人愿意出，才会造成这台车到现在这个情况。真的是太可惜了，继续拆检吧。气门顶筒全废了，凸轮轴也要更换了。果不其然，打死了吧？死了吧？都不动了。我操，这么拉手！内部真的太惨了，凸轮轴全部拆了吧。这个已经被磨平了，这个也已经被磨穿掉了，就是因为它的链轮坏了没有换，让由它这么去开，所以导致这个问题。我们当然要继续给它拆解，去检查一个发动机内部的一个情况。我们继续开干。先测量了每个缸的缸压、活塞生锈，这是多久没动了？排气歧管拆掉，缸盖起下来看看里面，好厚的积碳啊！机油泵也拆掉。机油活底座呢，这个是一个放油螺丝，但是这台车已经被扩了很多圈了，扩成这么大，而且里面扩出来的螺牙都已经滑掉了。机油壶拿掉，乱七八糟的线束撸下来。把缸体从架子上也拆下来。继续拆解。活塞的曲轴都拆掉。确保发动机的稳定，必须拆检得非常彻底。
看看这个积碳，不自觉的就想烧了。用干冰清理一下积碳线，我曾经拥有着的一切，转眼都飘散如烟。我曾经这样就舒服多了。最后清洗一下发动机部件，明天我们就开始组装这台发动机。谢谢大家的点赞，持续关注我们改造它的过程。